这是我帮贝贝设计的风衣。那我今天拿到的这个布料呢，它是塑胶的，然后呢有一点防水，那也他们布行就是标示这是风衣的布料。好，很薄哦，有点像雨伞布。那今天的设计是这样子，因为我其实是想要做一个雨衣，带风衣，所以我会做这个帽兜，兜帽，然后呢，这个前面的前襟呢会到侧面来，那当然这里面的这一片也就会到这边来，它会是在里面对称，那我可以考虑要双排扣或是单排扣，那这里会有腰带，那腰带可能不会用这个腰扣，会用绑的，会用打蝴蝶结的长带。这里有一个前肩什么片呢、这个就是也是为了挡雨的一个设计，小小块的。然后袖子的部分呢，我可能就是做胖胖的，然后这个地方就是把它抓皱之后呢，直接用包边条包起来，这样子小朋友穿比较方便。这个就是袖子。好，那这是里布，里布我使用的是薄的纯棉的素色布，因为光穿这个布料的话可能会比较闷，原则上它是应该有一点点的透气吧，然后只是防泼水啦，并不是完全防水，可是这个你可能黏在身上也会不舒服，所以我里面配的就是纯棉的布。那因为这一块布呢，当初原本买的时候是想要做斗篷，像雨衣的斗篷，所以剪的布没有剪很大，所以现在是不够可以剪袖子，所以袖子我只剪了里。这是兜帽的部分，大家可以看到它的表布呢比较大，到时候呢它会有反折一个边，然后再跟这个里布接起来，所以呢可以看到这个反折的部分大约我是留了2寸。好，那在做板的时候呢，就可以看到我这里其实用同一个板，然后把它折起来的时候折掉衔接的部分，然后再去剪里布，这样子。好，所以这是表布和里布。好，这个是身体的前片，好，这是表布，这是里布，那也可以看得到呢，这个表布必须这样子折回来跟里布接，那翻面才是正面，这个是里面的部分，然后呢下缘也是要这样子反折接起来。好，然后这个身形设计呢是开的，下摆是比较宽的，到时候呢腰部的部分用腰带绑起来，所以是有一个裙摆的感觉。那裙长的设计呢是到贝贝的膝盖，这也是一样用同一个板就可以了。那同一个板呢，这个剪这个表布的时候呢，多留2寸要反折的部分，再留1公分的缝分。而剪里布的时候呢，要比希望的裙长少2寸，然后再多剪1公分来做缝分。